大家好，这期节目非常的特别，因为它是一期没有时效性的节目，但它同时又是一期具有时效性的节目说它没有时效性因为这期节目我要介绍的是一种方法论，就是说一个币它为什么会突然涨起来然后这个庄家是如何进行拉盘的，以及这个币它会涨到哪里，还能不能买，以及买入的点位在哪里比较合适。那因为它要给大家传达的是一个方法，所以即便你是1个月或1年后再看这期视频的话它也对你是有帮助的。但是它同时呢又具有时效性，因为节目里面会用到的例子就是大家这2天非常关心的一些新闻和问题，所以它对解决大家目前投资上遇到的一些疑惑又具有一定的指导意义。好，那我们马上进入主题。好，那么在传统的股票投资里面我们是有基本面和技术面的分析。那所谓的基本面呢，就是通过一些新闻和消息面的信息来做出投资的判断，而所谓技术面的分析呢，就是通过 K 线图以及一些指标来对一个投资标的物的走势进行一个判断。那么在币圈里面，我们还引入了链上数据这个非常重要的指标这也是加密货币市场里面独有的一个工具。因为所有的这些庄家，或者我们称它为金鱼他们的每一笔买入和卖出我们都可以监控得到。所以在加密货币市场里面，我们主要就是通过以上的3个指标进行追踪和分析，以便对我们的投资策略做出一定的指导。好，那我们以本频道最擅长的柴犬币为例。好，那我们首先回答这个为什么会涨的这个问题。那么这里就应用到我们刚刚说的基本面的分析。那这个基本面呢，又分为宏观基本面和微观基本面所谓宏观基本面呢，就是我们要看整个市场例如比特币加密货币市场甚至到美股以及国际时政，所有这些外部的因素统称为宏观基本面。那么对于柴犬币这2天为什么会涨那么快呢如果从宏观基本面来看的话，就是因为柴犬币跟比特币目前的相关性非常的高。那么根据这个 Into the Block 这个网站的统计目前柴犬币跟比特币的相关性已经达到了 0.9。那么柴犬币这2天的暴涨其实也是跟随比特币的步伐比特币在前2天突破38000的关口之后差点就突破了43000，那目前是报42668，而且是站稳了这个4万上面的这个关口。那么究其背后的原因呢，我觉得是有那么一点利空出尽的意思，就是大家知道之前因为美联储宣布要加息，并且提前缩表，而且态度也由鸽派转鹰。那在这样的前提下，整个美股市场和加密货币市场都进行了一番大跳水，而比特币从最高点的跌幅曾经超过了 50%， 而美国股市也是一片血海。所以可以说市场在一定程度上已经对这一则消息做出了非常充分的回应。那在如此剧烈的跌幅之后市场呢目前也进行了一定的回调。那么宏观层面上的第2个原因呢，就是关于俄罗斯要向乌克兰开战的这个问题这个消息其实在春节之前就是悬在市场上面的一把剑，很多投资者都害怕这个战争会给市场带来非常大的不确定性，所以一直处于观望的状态。但是经过一定时间的发酵之后这些投资者发现，虽然这个战争一触即发但是在冬奥会结束之前中国在过农历春节的这段时间，很多人都认为俄罗斯不会选择在这个时间开战，因为他们如果要增加胜算的话，一定要拉上中国这个强有力的盟友。所以目前市场上几乎就给这场战争定了一个时间，认为即便是要开打呢，也是在冬奥会落幕之后。那么这样就给一部分的资金打开了一个时间的敞口，很多风险偏好高想要在刀口上填血的这些资金他们就会在这个时候进行一波的拉盘，即便是知道战争要来，也要在这之前先赚上一笔。好，那么讲完宏观基本面，接下来要讲的是柴犬币的微观基本面，也就是说柴犬币本身这个币的基本面。那有看我节目的朋友都知道，最近柴犬币可谓是利好不断，从柴犬币游戏的开发到自己 Shibarium 2层网络的建设，以及这2天又进军线下的这个快餐行业，
所有这一切其实都在为柴犬币的整个生态做一个非常好的铺垫。那如果是在牛市里面呢，面对如此多的利好，其实柴犬币最近的涨幅应该是很高的，但是无奈遇上最近市场不景气，也就是我们刚刚分析的宏观基本面的那些原因，导致这个柴犬币的价格几乎是横盘在整理。那么随着这些利好不断的积聚呢，其实柴犬币里面这些鲸鱼是蠢蠢欲动的。那么我们前几天的视频也一直有看到鲸鱼在不断的买入，那其实他们一直是在等待一个突破口，想要寻找时机进行拉盘。好，那么这些鲸鱼在等待的这个时机其实也是分为2个第一个非常显然就是等待比特币和整个大盘的拉升，那好不容易这2天也等到了这个比特币这边刚刚传来暴涨的信号柴犬币这边呢也进行了响应。那么这些鲸鱼等待的第2个时机其实就是我下面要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知识点就是关于盘口和成交量的问题。那关于盘口和成交量，大家听起来是不是非常熟悉在股票交易里面，大家经常会听到这2个词，但是很多人其实都是知其然而不知所以然。那盘口到底是什么呢？大家可以以这个 Bybit 交易所的这个界面为例大家看到这个 Order Book 这一个表呢就是一个盘口的实例。那么 Bybit 交易所之前给大家推荐过我个人使用了挺长一段时间之后，我认为它的整个界面的交互的流畅性是非常的好的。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用我的专属链接进行注册。那用我们的专属代理链接的话，是可以得到额外的奖励的。那大家如果错过他们之前的推广活动的话最近听说又有新的活动了具体的大家可以用我那个链接进去看一下。好，那我们讲回盘口这个知识点大家看目前这个中间的这个价格呢就是市场价，那上方的这些红色的呢就是卖单下方的这些绿色就是买单，然后隔壁的这个数值呢就是现在挂单的数量，也就是说目前有这么多的柴犬币是挂单进行卖出，那下面这些绿色就是在这个价位上面目前有这么多的买单。那白币交易所这边做的比较好的是它买单跟卖单又分别的给大家提供了总共有26级的这个 order book 可以给大家去看。好，那么以现在这个市场价2766为例，如果假设有一个大鲸鱼它想要在这个时候买入的话，那大家看一下上面所过的这些单它就必须把它们全部吃掉之后这个价格才会一点点的往上涨。那例如这个鲸鱼它想要拉盘把这个价格拉到2830的话，那它所要做的呢就是把2830下面这些单所有的挂单数量全部把它一口气吃掉。那假设下面现在挂了1亿枚柴犬币的订单，那它就要把这1亿的订单量全部把它吃掉。这个时候市场价格就会瞬间被拉到了2830。好，那么再假设一下如果前面这6档的挂单数量非常巨大的话，而这个鲸鱼又想拉盘拉到2830，那它要吃掉这些单的数量就会非常的巨大，也就是说它成交的这个数额会非常的巨大，而这在 K 线图上面就会反映在成交量的这一根柱子，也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价涨量升。好，那么以昨天这次上涨为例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价格是从22涨到了27，而下面这个成交量也达到将近70个 billion。但是有的时候这个价涨它的量不一定上升，这是什么原因呢？我们可以找一个例子也就在12月23号的这个时候其实它的价格的涨幅也是不错的。但是它下面这个成交量却只有大概20个 billion， 那这又是什么原因呢？其实它原因呢，就是因为当时在它的这个目标价的下方的挂单量非常的少例如大家看现在2780这里的挂单量只有74000多枚柴犬币，那如果说它下方的这些挂单量非常少的话，等于说呢这个鲸鱼它用非常少的资金例如100万美元，它就能把这个价格往上拉升很多达到拉盘的目的。那反之砸盘也是同样的道理。好，那这里又涉及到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就是大家去看一些分析师分析
他们经常会说价格的上涨一定要有相应的成交量支撑，这样子后市才会有更大的涨幅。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大家想想看，例如我们以刚刚那个金鱼为例，如果我们看到这个成交量里面有一个非常巨大的绿柱的话，那就说明这个金鱼它是花了很大的力气把上方的这些卖单全部把它吃掉了。那么这个时候很多散户和别的金鱼有可能在这个时候进来，那么进来之后呢，他们就会去再吃掉上面的那些挂单，而因为很多的卖单在下面这个地方已经被这个大金鱼消耗掉了，所以等于说上方的空军力量就变得比较薄弱一点，这样子多方就更容易的往上去进攻。不知道这样解释大家明白没有？如果没有的话，我们之后再开一期视频专门来讲这个盘口跟成交量的问题。好，那这个成交量里面它其实又涉及到一个非常大的知识点，就是关于阻力线的这个问题大家看一些博主在分析的时候，经常会把在哪里会遇到阻力这句话挂在嘴边。那具体什么叫做阻力线呢？那我们如果单从这个 K 线图来画阻力线、压力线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里2830这条线其实就是之前的一条非常好的支撑线。那因为之前这个柴犬币的币价跌破这个强支撑线之后呢，目前这条线就变成了非常强大的压力线。好，那很多人认识可能就止步于此你问他到底为什么他也说不出个所以然。很多人会说教科书里面是这么写的很多博主就是这么说的呀，所以我就这么相信啦。但是如果我们通过这个盘口的信息就能非常好的理解这个问题。那这个所谓的压力线呢，其实它反映的就是在市场价上面的这些所有的卖单当中哪一个价位上面的挂单数量最多，那个地方就是一个非常大的压力线例如我们在 Bybit 里面可以点击这个红色这个按钮我们就可以看到目前在市场价上方哪一个价位上面的挂单数量最多。好，那么现在看到最大的就是这个2790总共有6亿多，然后在上方呢就是这个2900这个地方总共有1亿5500多个柴犬币挂在这里要卖那么它当然也存在一些假的挂单就是说有一些投资者他会在这里挂一个单但是等到这个价格快涨到这个点的时候，他又把它撤掉了，所以大家会看到这些数字是实时在变化的然后我记得这个 TradingView 这个软件里面它其实有一个付费的功能是可以看到每一个价位上面的挂单数量的。好，那我们把这个柴犬币的 K 线图换到小时图它涨到这个2900的时候就遇到非常强大的阻力，也就说明在这个地方有很多的卖单挂在这里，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就形成了所谓的阻力区。因为目前这些金鱼跟散户没有办法把这上方的这些单子全部消化掉，所以目前大家看到这个 K 线图就在这里进行震荡正在等待更多的资金进场，然后把上方的这些卖单把它吃掉，这样子价格才会有进一步的拉升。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回答的就是目前还能不能买，在哪里买比较合适的问题。好，那么回答这个问题其实要因人而异，因为这取决于你的投资周期。那么例如你是一位长期的投资者，那以柴犬币为例，你的目标价位如果是定在 0.1 甚至是1美元的话，那你觉得目前在2800买跟在3200买有什么区别吗？其实对于长期投资者来说，你的最佳买入点呢，就是当你有零钱的时候。那么最上层的投资策略，就是在不影响你日常生活质量的情况下你把你一些闲余的资金进行分批次的定投。例如说你每个月的工资里面可以拿出1000块钱来本来是要放在银行，但是你非常的看好这个柴犬币，你就可以把这1000块钱分成10份，然后在10个不同的价位去进行挂单。而因为你的目标价位是非常高的，所以目前这种区域你就是闭着眼睛随便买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么对于长期投资者，你所要关心的其实是这个币的基本面也就是说它的开发团队有没有一直在做事情，以及有没有按时的在实现他们路线图上面的规划。
那么对于柴犬币而言，其实我们这个频道就起到了这样一个作用啊，我们几乎每天都在跟踪整个柴犬币社区在发生的一些新闻，以及他们整个生态的发展。所以对于柴犬币的长期投资者，关注我们这个频道并经常收看我们的节目，就可以为你省去很多要你自己去追踪基本面的时间。好，那么对于中短期的投资者，你要搞清楚的一点就是你到底是一个左侧投资者还是右侧投资者。好，那这边给大家举一个比较生动的例子啊，你就可以想象一下例如我们拿这个三国的时候刘备跟曹操打仗吧。那么左侧交易者呢，就是那一群喜欢刘备军队的人啊，他们觉得刘备一定能打败曹操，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啊，所以就提前的加入了刘备的阵营。那一场仗打下来，可能刘备打输了，那你就跟着他遭殃了，弄不好还有人头落地啊。例如我们拿这个 Solana 为例的话啊，如果你是左侧交易者啊，你在这个地方就开始建仓买入啊，但是万一它没能突破这条压力线的话，它可能就嘣的一下掉下来了，那个时候你的损失就是非常大的。而右侧交易者是什么呢？右侧交易者他们就是对曹操和刘备没有特别的喜好，他们一般开始呢都是坐山观虎斗啊，等到看到哪个军队快要打赢了，他们在局势开始明朗之后啊，才会加入那一方的军队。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那同样以这个 Solana 为例啊，这个右侧交易者他们一定是要看到这个价格突破这个压力线，然后可能还是要回踩之后再往上的时候，他们才会去买入的。那么相对来说，这个左侧交易者的风险肯定是要比右侧交易者的风险大的。那么你如果猜对方向的话，相对的你的回报也是要比右侧交易者要多很多的啊。就好像你很早就加入刘备军队的话，那万一他打败曹操，那你可能就是封侯封爵了。但你如果是那种刚开始坐山观虎斗的，等到曹操快要打败刘备了，你再去加入曹操的军队，那么打完胜仗之后，可能也就封你一个小官当一当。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左右侧交易其实是取决于你个人的风险偏好。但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你一旦采用左侧交易的话，那你在买入和卖出的时候都必须严格的执行左侧交易的策略。而对于右侧投资者，你买的时候肯定不是在谷底买的，因为你是等待上升信号确认之后你才进行买入，所以你在卖的时候，你也肯定不是卖在最高峰的，你肯定是要等一个下降的信号确认之后你才进行卖出。所以你吃的不是鱼头和鱼尾，而只是鱼身中间的肉。而最傻的呢，就是把两种交易思路混合着用啊，把自己搞得非常的纠结，然后又患得患失的人，这样就没有必要了。好，那么最后再讲回这个柴犬币目前的形势哈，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它在2830这里的时候，其实遇到了非常大的阻力。那目前它能否在往上攻破呢？就要看比特币跟大盘的走势。而目前悬在比特币上面的那把剑，就是俄罗斯有可能向乌克兰发动战争。如果这个危机信号一日未解除的话，我觉得比特币想要往上突破形成反转的趋势是非常难的。好，那面对目前这种形势我说一下我个人我是比较偏向于右侧交易思维的就是要等待一个非常确认的信号之后，例如说俄罗斯不打仗了我那个时候才会入场，所以我有可能买不到非常便宜的价格，也不可能买在谷底但是我的风险相应的就比较小，而且确定性非常的强。如果你是长期投资的话，目标位定在 0.1 或者是1美元，那你什么 K 线图什么指标你根本就不用去看，你只要每天关注我们频道的柴犬币新闻的更新，那加入我们的电报群大家一起参与到整个柴犬币生态的互动当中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好，那么对于中短期的交易者，我们这个频道接下来也会介绍一系列的投资策略和方法。那么加入我们电报群的方法非常简单只要给我们这个视频点个赞关注一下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然后再关注一下我的推特，然后通过视频说明区的这个链接提交表格，我就会把入群的链接发送给你。那欢迎大家点赞、关注、转发，感谢您收看本期节目，我们下次再见，拜拜。